最近一则新闻震惊朋友圈，上海一男孩从冰箱拿出一罐冰冻可乐，开启瞬间发生爆炸，因气体喷发力度大，罐口拉环直接划到孩子脸上，伤口很深，直接穿透脸腮，可乐竟然会发生爆炸，想想还真有点后怕。不过细细想想，碳酸饮料的易拉罐是密闭的，里面的液体一旦结冰，体积就会膨胀。另外，二氧化碳在冰里面的溶解度较低，结冰后在可乐中溶解的二氧化碳会释放出来，这时体积就会膨胀，导致易拉罐变形甚至被撑爆。所以我们要提醒大家的是，碳酸饮料长时间放置在0度或以下的环境中，很可能会有爆炸的危险。重要的是说3遍，碳酸饮料不要放在冰箱的冷冻箱里，碳酸饮料不要放在冰箱的冷冻箱里，碳酸饮料不要放在冰箱的冷冻箱里。无独有偶，厦门一个4岁的小男孩红红，从冰箱里拿了半根黄瓜吃，结果吃完突发高烧39度，浑身乏力，额头上长出疹子，小变成酱油色。医生诊断红红是患上了溶血尿毒综合症，10天内每次需要置换600毫升血浆，一共换了7次。据医生介绍，他们在红红的体内监测到了副流感病毒溶血尿毒综合症，大部分是由病毒感染和细菌感染引起的。红红先患上呼吸道感染，又吃了不干净的黄瓜，因此上述2个病因的可能性都不能排除。上面的新闻真是触目惊心啊，原因都是从冰箱里的食物引起的。夏天到了，冰箱里的食物什么能给孩子吃，什么不能吃，真的当心了，以免给孩子造成没必要的伤害。加工肉制品类切忌放冰箱后给孩子食用，加工过的肉制品别说放冰箱了，就是不放冰箱也要尽量少给孩子吃。来自哈佛大学公共卫生学院 Harvard School of Public Health HSPH 的 Renata Machen 博士研究显示，常吃热狗、香肠、火腿、午餐肠肉、腊肉、腌肉等加工食品等，将增加人的心脏疾病、冠心病患病概。具体说，每天禁食50克1两，如一根火腿尝上述食品，则冠心病患病概率会增加42%。此外，食用上述加工肉类还会增加2型糖尿病19%的概率，这是因为加工后含量更高的耐盐平均达到4倍，与硝酸盐防腐添加剂中通常含有比较高的硝酸盐比例，比生肉平均多了50%含量，这些都会增加冠心病和高血压的风险。而如果火腿、香肠这些加工过的食物放冰箱，会导致脂肪析出，肉结块或松散，会加速肉质变味。所以如果万一要给孩子吃加工类的食物，购买后立即食用比较好。当然，最好还是在日常生活中远离这些食物了。水果从冰箱里拿出后放置半个小时再食用，瓜果蔬菜放到冰箱里太正常了。可以，你知道吗？如果是水果放到冰箱里，拿出来后要在常温下放置半个小时，再给孩子食用比较好。一拿出来就给孩子使用，孩子的胃肠在受到强烈的低温刺激后，血管会骤然收缩变细，血流量减少，胃肠道消化液停止分泌，出现胜负阵发性绞痛和呕吐等症状。而孩子则容易出现咽喉停滑肌痉挛，发生喉梗阻、呼吸障碍的症状。还有一些不宜放冰箱的水果和蔬菜，父母得注意了。香蕉、荔枝、山竹、火龙果、芒果、木瓜、红毛丹等热带水果比较怕冷，冷藏反而会冻伤水果。西红柿、黄瓜、青椒放冰箱会加速腐烂，冰冻过的土豆、红薯会变味，影响菜的口感。为了孩子的健康，最好的方法就是现吃现买，不要在冰箱里囤货。肉类食物放冰箱前要先处理，在购买一些鱼肉、猪肉、牛肉等食物时，最好是能进行一些相对应的处理后再放入冰箱。像鲜鱼、肉等食物，最好是先用塑料袋封装，再放入冷冻室贮藏。
这样做可以大大的减少冰箱中的细菌传播。生熟食不要放在一起，生食以及熟食其存放时间以及温度要求都有着不同的规定，而且在生食中普遍都存在有各种寄生虫以及细菌，和熟食放在一起会污染了熟食。定期清洁冰箱，冰箱的确是能帮助我们保鲜食物，但同时也是各种细菌以及病毒的滋生地，因此在平时一定要注意定期清洁冰箱，以此来保证冰箱的卫生。如果喜欢本视频，请分享并订阅本频道。